原来的床，你看人家这个床高级的啊，他给弄成这个样子。你看这个，这是个纯实木的柚木的家具，啊，这都是很老的家具了。大家看看，这个看着这都是实木的家具。你看这牌子，这都有名有姓了啊，这都是好东西。你看这停车场啊，多漂亮，这个地方多好，这是人家一个艺术家型的东西，全这个王八蛋给毁了。全让他给毁了。你看这是后门啊，这是后门。Yeah, I see it here。然后你看这个停车场，多漂亮的个停车场，多漂亮的个停车场！你看看，叫他给糟践成这个样子，这个孙子，那个垃圾，简直是啊！这个真是个垃圾啊！老天爷真长眼了。像这椅子，大家都记住，这是来自挪威的，这都是你看，这都老木头，你看它全给毁了。你看看啊。他临走把这里的管道全都给毁了，全都给毁了，啊，空调也给毁了。你看人家这个椅子，这是人家这个原主人，你看这是多棒那个实木的椅子，哎，他给砸碎了。你看这都是这玩家具的都懂，这都是啥东西啊？你看看，这是人家原来的实木的床，他给人家拆了。你看这孙子，你看，这都是你看人家这是，你看这纯铜的，他全都给毁了。你看这桌子，大家看这桌子，这是实木的，你看全都给毁了。你看这个，你看人家这个桌子，你看看多棒的一个家具，他全给毁了。这个孙子啊，这个垃圾简直是。从这儿上去，你看，你看这个房子，你看这个厨房啊，大家看这个厨房，你看看。这是什么感觉？这个家房子，你看看，你看人家多艺术性这个家具，你看看，这是当时买下来的。你看人家这镜子，啊，这个火炉，是吧？你看看，这是人家多性感那个桶，这是人家这个家里边房子的镇家之宝。你看他给毁成啥样？啊，这个孙子，你看他跟这家具有仇啊！你看这，你看这客厅，那泳池已经成绿的了。泳池已经成绿的了，你看这沙发全部给毁了，全部给毁了啊！看看这个，这就是清洁工，你清洁了2-3周的清洁法来。这个画是咱的，你看这个家具啊，看这儿，你看这人家这是铜的，你看看这个，你看人家这个腿，懂家具人就知道是咋回事啊！你看这院儿漂亮的。人家这晚是过去坐在这儿，人家2口子喝茶玩浪漫的地方啊。这孙子在这吸痰了，整个花园全毁了，花园全毁了。然后呢，你看这块这个家具啊，你看这个，这是我超级喜欢的这个屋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看这个，你看看这个，大家看看这个，你看这实木的家具，你看，你看这桌子。你看这个家具，你看这都老东西，你看这柜子，在美国真的是，这不是一般人。你看这个锁，啊，你看看，你看这个，人家这个窗台，人家浪漫，这墙上的东西全都没了。然后你看看这个，多漂亮的东西！你在这看这厨房，这帮孙子真是垃圾呀，真是垃圾呀！这个地方应该就是强子待的地方啊，强子待的地方啊，是吧？你看这个家具，这个实木，你看看兄弟姐妹们，你看这个舒服的，你看看，全给毁成这样啊，全给毁成这样。你看这实木的，你看看这个家具，哇塞，天哪，这个天打五雷轰的东西，你看这个啊，你看这个多漂亮！你们再看这景观，兄弟姐妹们，你看后面湿地。整个森林啊，你看看，你再看看这个，啊，七哥的摩托车，我今天骑摩托车来的。你看后面，孩子的乐园啊，他现在成了一个魔鬼的乐园了。这孙子真是招雷劈呀，这个货呀！你看看这个，你看这家具，啊，你再看看这个屋啊，姐妹们，你们要懂的，兄弟姐妹，你看这家具，你们看看这个。细节，你看全实木的，你看看，
你看看这个，这是个王八蛋在这做直播的使用的，它糟践了，贴在那花里胡哨的。你看这个桌子，你看这个桌子的设计，这是100%的啊，这个最起码得一个上100年的东西了。你看这个木头，纯实木的，你看我搬都搬不动，你看看，纯实木，你看看，啊，这个垃圾，你说就这种人他还讲他灭共呢啊！遭天谴！你看这把椅子，这是大家懂家具的查一查，这个椅子多有名，多性感，查查。你看看，你看这柜子，人家这火炉，这个椅子，你看人家这个雕塑，人家都留在这儿了。你看，他都给人家毁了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这个桌子上，看看，这是老东西，你看看，你看这个东西，每个啊，你看人家这柜子，你看看。这个孙子啊，哎呦我的天哪！他真的是啊，用金镶玉的盒子，他在装屎啊，这个垃圾呀！你看这家具，你看这家具，这都是有名有姓的啊！你看人家这木头全实的，看到了吗？你看看这屋，你看看这屋，你看看这屋，就这个糟践成啥样？这个孙子！我真恼火啊！谁家的东西，敌人的东西也不能这样啊！敌人的东西你也不能这样啊！这孙子，你就这么毁呀？啊？你就给毁成这样啊！啊！你看看这外面漂亮的，你看看，草坪，人家说已经清理了这么长，全都是垃圾。就是这个整个院里边都是垃圾啊，都是垃圾。我这是那次看完再没来过，我这次你看人家这个楼梯全实木的，在国内你能坐得起这实木的吗？啊，你看这是个主卧室啊，主卧室，你看这主卧室，你看人家这景观，啊，你看看，你再看那泳池成了绿的了，他把这个房子真的快拆了，他还不如给拆了呢。你看看啊，你看看，他跟那个小蔡他俩是分床的，看到没有？啊，你看看这些东西，这我们已经多少工人清了几周了，清不完，都清不完呢。他们说从来没见过一个房子会这么乱这么脏。这现在来，我们这个房子呢，现在这个管理者就是当初帮助买房子的人。哎呀，这世界太疯狂了。大家看看这屋啊，我说你们看一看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懂家具的，你们看一看这个桌子，看看这个桌子啊，可以折叠的，你看这实木啊，看这脚，看这个腿儿，你看这个腿儿，还有那小柜子，你想想原来这个房子这个主人有多有品位，是人家搬离时候哭啊，不愿意走啊，你看看这个家具，你看这个重的。哇，你看看这个家具，啊，然后这块这是那个是主卧，这个另外一侧，你看看这床已经全拆了。他说这房子就你看这墙全毁了，这原来这屋里你们都不知道有多浪漫啊，多浪漫！你看人家这个地板，你看人家这个感觉。现在这个房子你们猜是值多少钱吧？啊？你看每个的洗手间，你看从这儿看下去，啊，你看看这个，简直他妈疯狂啊！这个小子，这个遭天谴的呀，啊，这个东西他不得好死啊！这个东西，他遭天谴呢。你看这柜子，实木的柜子，你看看，兄弟姐妹们，你们看看，这啥玩意儿？还有个监视器，好像。监控器这好像是，哇塞！